了鞠婧祎这段世纪爱情，现在看来还是觉得好不可思议啊。这段婚姻对于大 S 一家以及鞠婧祎来说，真的算得上是双赢。大 S 和鞠婧祎遇到了彼此真爱，重新收获了幸福，鞠婧祎的事业也越来越好，重新回春。而小 S 一家在韩国的知名度也随之大增。近日 Running Man 的制作人丁哲敏来台湾参加金钟奖，在接受采访时，记者拿出了大小 S 的照片，丁哲敏毫不犹豫地说出了他们的大名，这是徐熙媛、徐熙娣。当记者问他为什么会认识两位台湾明星时，丁哲敏也大翻唐言，是因为鞠婧祎哥的大嫂才知道的。这段世纪爱情在韩国非常红，大 S 非常漂亮。之前刘在熙出席活动认出记者来自台湾时候，也拜托记者帮忙带话向鞠婧祎和大 S 问好。하지만우리또저 DJ 쿠형네우리서유원형수님도와서좀네네네네아이뭐안부좀전해주세요너무갑작스러긴하지만뭐예특별하네요예안부좀전해주세요예안부좀전해주세요예没想到鞠婧祎和大 S 这段婚姻的影响力真的比大家想象中要厉害。不过确实，当初大 S 和鞠婧祎同时在网上宣布结婚的时候，所有人都以为她的账号被盗了，或者是恶搞。那时候大 S 再婚的新闻有多轰动呢？不仅在台湾引起了轩然大波，内地微博热搜、抖音热榜也全是他们俩的新闻。当大家确定不是开玩笑后，纷纷开启了考古模式，想知道这位俘获大 S 心的男士是何方神圣。韩国人对鞠婧祎这段婚姻更是觉得不可思议，充满了好奇。男方是曾经的韩流鼻祖，一直未婚，参加过恋爱综艺，等了前女友20年，因为一个电话两人破镜重圆。女方因为一部剧火遍全亚洲，演艺事业高峰期选择嫁人，生了孩子，患病后退出娱乐圈，离婚后遇到了年轻时的情人。这些标签如果是放在韩剧里，编剧都不敢这么写吧。因为这段恋情，大 S 一家在韩国知名度也大增，他们的一举一动都会在韩国网站上刷屏霸榜，小 S 也成为韩国最受欢迎的台湾女主持人。 KBS 甚至还做了一期专题叫鞠婧祎徐熙媛新婚快乐。对于他们的复合，韩国人都是清一色的感动和祝福。后来鞠婧祎把首次机会给了刘在熙，他录制了那档节目，收视率高达 5.182%， 几乎是同类第一。每次看到韩国网友的留言都会觉得感动满满，真的充满了爱意与善良，甚至还有不少网友希望他们可以来韩国合体上节目。不过大 S 目前并没有完全复出的计划，所以这个心愿肯定要推迟了。但是真的很欣慰这段感情能获得这么多人的认可和祝福，真的太不容易了呀。